欢迎来到 CB 万事屋，让 CB 面解决你的疑问。好，那 CB 万事屋这个节目呢，主要就是用来回答大家的问题的。好，如果你有任何的疑问，你留言给 CB 面，基本上 CB 面一定会回答大家的问题啊。那如果你的问题呢，是有趣的哦，CB 面觉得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CB 面就会特别在这个万事屋这个节目呢，来回答大家的问题。那我们就先进入今天的第一题。好，那我们今天第一题就问到说，这个小朋友心杂音要怎么办？好，小朋友心杂音的筛检到底是要怎么做呢？那其实心杂音这个 CB 面有花一个篇幅啦，就是在一集里面特别就是讲到这个小朋友的心杂音。好，那蛮有趣的是，其实心杂音这个问题呢，这个就是几乎是不少家长真的会私讯 CB 面来问 CB 面心杂音这个问题的。好，那这类故事通常都是这样啦，就是小朋友从小到大没生过什么大病，可能连感冒也是发烧一天就好啦。好，现在长到3、4岁的时候，都很健康啊，他的生长百分位可能还很前面啊，95、97个百分位啊，甚至名列前茅啦，长得又高又壮平常什么跑步运动啊，都是很厉害的。那有一天呢，妈妈拿到这个回条就发现说，小朋友有心杂音，建议带到医院做检查。哇，妈妈就开始睡不着觉了。我小孩是不是有心脏病啊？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啊？为什么以前都没有这样的问题，怎么现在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呢？那其实详细的内容呢，CB 面有在一整集里面就特别针对这个心杂音的主题做检查。那当然我们就回到这个问题，心杂音怎么办？心杂音筛检到底要怎么做？那其实心杂音是一个筛检就是我们听到心杂音的时候呢，代表什么？代表你要带小朋友去做检查，确定一下他的心脏有没有问题。好，那这一系列的检查呢，其实当然包含了就是一般病史询问。好，我们会问一下小朋友到底听起来像不像有心脏病。那检查的部分呢，可能像是基本的 X 光，像是基本的心电图，或者是心脏超音波，这些都有机会会做到。那经过这些检查之后，我们才能够确定，小朋友的心脏到底是不是有问题的状况。好，那听到心脏有问题，其实不少家长都会很紧张啦。但是 CB 面这边要讲，其实这种心杂音大部分听到呢，超过1半以上的小朋友呢，其实都叫做功能性的心杂音。所谓功能性心杂音的意思就是，你做了这么多检查之后，哇，它跟正常人是一样的，一点异常都没有但是呢，它就是有一个心杂音。像这种状况呢，就叫做功能性的心杂音。功能性的心杂音，有时候大家听什么叫功能性的心杂音？这是政治人物的话术吗？这是一个骗术吗？ CB 面翻译啦，什么叫做功能性的心杂音呢？就叫做心脏功能正常的心杂音。就是心脏功能虽然正常了但是你还是听到有心杂音。这样讲起来，大家其实就比较安心了。那接下来可能有些家长就会追问，为什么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姐姐就没这个问题啊，为什么弟弟就会有这个问题呢？那其实原因是不明啦。但是你硬要说一个原因呢，目前研究是这样，可能跟小朋友生长有关系。什么叫跟生长有关系呢？我们心脏好多个结构嘛，这个心脏本身心房、心室、主动脉、肺动脉这样子嘛，它整个长大的速度呢，可能会有点小差距啊。有时候呢，我们心脏长得比较快，变大的很快的时候呢，主动脉这条血管呢，还没来得及变大的时候，还是小小的时候呢，心脏已经变大了。所以这时候就有很多血流呢，在心脏收缩的时候就会冲出去。就会产生一个杂音。那这种功能性的心杂音呢，在小朋友长大之后呢，其实就会消失啦。所以不需要太担心。那相信很多家长们还是很担心啊。CB 面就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CB 面的门诊真的常常看到这种心杂音的小朋友。那其中有一个呢，是来看感冒的。8岁大的女生，个子也是长得很高啊，就是看起来很健康这样。今天来是因为什么？流鼻水、咳嗽啦。那我原本也想说就看感冒而已嘛，看感冒有没有怎么样嘛。结果听诊器一放上去一听，哇，好大声的心杂音啊！我一听就觉得说，哇，这心杂音很大声其他医生应该有听到吧？那我就把听诊器拿下来，就问爸爸说，他有一个心杂音很大声然后爸爸就超级无奈，他就说，对啊，我们每次看诊每个医生都跟我说有心杂音啊。那我就跟他说，那你有做检查吗？你有做这个心脏超音波检查跟其他检查？那爸爸就说有啊，检查都做啦。他5岁的时候就做检查啦。什么检查都正常啊，心脏超音波也正常 ，X 光也正常，心电图也正常，就没事情啊。所以那时候 CB 面就知道，这就是很典型的这个功能性的心杂音啊。就是心杂音真的很大声，你找学生来听啊，他都会觉得说，哇，这个心杂音好大声啊。是不是有问题啊？但是呢，什么检查都做完之后才发现，真的心脏功能是没问题的。所以这种呢，就是持续追踪，这种到长大青春期之后呢，其实就会慢慢消失了，就不需要太担心。那第二部分就是心杂音的筛检怎么做呢？心杂音的筛检我们会透过听诊的方式啦。那这种筛检的方式呢，通常医生就会到这个幼稚园国小去听诊，听听看说有没有这个心杂音的状况。那假设医生听起来真的有心杂音的话呢，就会建议你给心脏科医师做进一步的检查，来确定说小朋友的心脏有没有问题。
那希望 CB 面呢有回答到您的问题。那我们就进入下一题。那第二题呢就比较单纯，这是在问心室中隔缺损。他就问说，请问这个心室中隔缺损 VSD 啊，会遗传给下一代吗？因为呢，这个问问题的本人啊，他就说他小时候2岁的时候有 VSD， 然后呢去开过刀，目前在心脏科回诊，其实都是正常的就是在担心，这个会不会传给下一代？那其实 VSD 这个心室中隔缺损是最常见的先天性心脏病啦，基本上它都是偶发性的就是说你本身有这个心室中隔缺损，你的小朋友会不会有呢？其实大多是没有的就不会遗传那反过来说，爸爸妈妈都好健康啊，心脏都没有问题啊，小朋友是不是一定不会有心室中隔缺损呢？其实也不是这个样子的爸爸妈妈健康，还是有可能生出这个有 VSD 的小朋友所以它不是一个遗传性的，它就是一个偶发性而几率的问题。所以呢，你其实如果本身是有这个心室中隔缺损不需要担心说小朋友是不是会发生这个心室中隔缺损那希望 CB 面也回答到您的问题。那我们进入最后一题。最后一题问题也很单纯他就问说这个心室中隔缺损还是心室中隔缺损开心的手术跟心导管两者的比较如何为何呢？那 CB 面要回答其实开心我们用手术的方式开刀的方式呢是最传统的方式什么叫最传统方式呢？就是最好用什么都能够解决的方式我们说心室中隔缺损分类有4种嘛，最上面的高位型往下一点的磨边型这个肌肉型跟房室腔型4种其实开刀呢4种全部都能够治疗所以你不需要担心这个缺损大或小缺损的位置好不好都不需要担心技术好的外科医师呢，基本上只要你的名字叫做心室中隔缺损全部能够帮你做所以这是开刀的好处。但是开刀呢，这个缺点很明显嘛。第一个，它是开胸手术所以你的胸口这边就会有一个伤口那再来呢，开刀这个麻醉时间长，住院时间长伤口恢复时间长，那整体住院时间呢，当然就会比较久一点所以这就是开刀会面临到的问题啦。那伤口比较长，当然就代表什么？就是你主观的感觉就会比较痛嘛恢复时间长就是什么你的痛的时间就会比较久嘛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这是开刀上面的优点跟缺点。那心导管的方式呢，我们就先讲优点优点就是呢，它伤口小，我们说在大腿属膝部这个地方扎针进去呢，我们导管进去就可以完成了所以你的伤口呢基本上呢在脚这个地方呢大概会有2个伤口这2个伤口大概都是个3到5公分大因为我们有时候要送比较粗的导管进去，会稍微大一点，住院时间也会比较短，那恢复时间呢，伤口小当然恢复就会快，这些呢就是心导管的好处。那但是呢心导管的限制就很多，不是所有心室中隔缺损都能够用心导管做的，动太大不能够做特殊的分型呢也不适合做。那现在心室中隔缺损能够靠心导管关闭呢主要是2种第一个是肌肉型，然后最早开始也就是肌肉型。那现在呢这种磨边型的心室中隔缺损呢其实很多医院在做，成功率也相当高。那第3种高位型的这心室中隔缺损呢这个放置的技术呢就非常高那确实有一些医院技术很好的医师呢有在做，所以呢在做这种高位型心室中隔缺损关闭术呢比较重要的是要慎选你心导管的医师这是算是一个比较困难的技术那最后呢像房室腔型的这种心室中隔缺损呢心导管是完全没有角色的就是不能够靠心导管关闭。那这是一个简单的概论而已其实心导管限制也蛮多的啦你看这个缺损位置不错可是呢有时候呢就真的不是这么好进去有时候呢关闭性呢就是放不上去，所以有时候心导管医师尝试了很久之后没办法顺利完成手术呢其实回过头来呢还是得靠外科医师手术。所以 CB 面这边就简单的比较一下这个心室中隔缺损你选择开刀或者是选择心导管手术2个主要差别那开刀基本上是都可以做了但是心导管手术呢有时候不是说那我们选择心导管就好了有时候不是我们在做选择有时候是医师在做选择意思就是说医师会评估你这个心室中隔缺损适不适合然后呢放置的成功率高不高有时候觉得放置成功率不高风险太高的话呢其实也不是我们自己决定说我就要做心导管手术就可以做的，这还是需要您的医师审慎评估之后看您适不适合做才能够去进行的一个手术。那以上就是这集的 CB 万事屋希望 CB 面都有解决到大家的问题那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呢你只要留言给 CB 面其实基本上 CB 面都会回答你的问题如果你的问题是有趣的CB 面觉得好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其实会特别做一集，会在这个 CB 万事屋上面回答你的问题以上就是这集的 CB 万事屋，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再见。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
我的脸书也会定期更新，上面会有许多小朋友疾病上的介绍，以及一些有关于小朋友先天性心脏病的小知识，供大家做参考。谢谢大家。